合约期间不可以爱上对方，违反者必须搬出去。就算我瞎了，这种事情都不会发生。如果我喜欢上你，我立刻搬走。你家楼下的那个帅哥，他居然是意识上的总裁。今天你们非常的幸运，因为有我，圈内的王牌经纪人独孤若男亲自栽培你们。垃圾就是垃圾，你不要再做你的明星梦了。早晚有一天，我会变成一名真正的演员。人最大的对手永远是自己，而不是别人。为什么我喝了酒之后，没有忘记他，反而更想他了呢？爱一个人，是要去帮他，而不是给他造成困扰啊。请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。你可以不喜欢我，但你能不能别伤害我？我就是要让全世界都知道，你是我的女朋友。我想更加靠近你，因为我喜欢你。黑暗之中总会有光透进来，不要害怕黑暗，正因为黑暗，星星才会在其中显得更明亮。